Hello， 歡迎大家回到我的頻道 Alicia Healing Studio。那麼今天我特別請了2位台灣的嘉賓，而且都是帥哥。來介紹一下自己，嘉賓。Hello， 大家好，我是來自台灣的現代薩滿，我叫 Leslie。然後我們專職是在教能量療癒、靈氣療癒。那我自己也學習一些薩滿的知識，比較屬於印加薩滿跟植物薩滿相關的，同時也教一些頌缽。因為頌缽的共振跟聲音也是跟薩滿世界是蠻有關係的。Hello， 大家好，我是冥想老師 Zen， 一樣從台灣來，然後我自己平常呢對冥想有興趣，然後對能量有興趣，然後對中醫也非常有興趣，所以我學過非常多的東西。所以我們在課程裡面比較特別的是，我們不只是教大家靈性跟能量，我們教大家如何落地的讓自己身體健康。所以我覺得身體要先健康，然後能量也健康，這樣你身心才會平衡，這是最重要的事情。那麼呢，我們這次認識是因為崛起這個活動啊，當然，就之前我其實在去年的時候也是有參與其他靈性活動，然後就是謝謝你們送了我一個精油，他們的 official 的這個IG 應該是叫 OM54 OM54 X52。对，你们可以去 follow 一下，可以看這裡，因為其實它是無時無刻的概念，5452。5452是無時無刻，對， yes. 就是沒有時間、沒有空間的概念。然後其實我一直都不大理解你們的這個課程是教些什麼，然後你們基本上主要是需要些什麼？當然我在崛起活動那邊有參與1個小時，就戶外的，當時候我還覺得蠻輕鬆，就是打坐的那一個環節。你們平常都是修這一個的嗎？還是平常就是我們是帶靈氣課程為主，那當然我們有教很多的頌缽課，然後冥想課，然後還有一些就是各式各樣的子課程。因為我們在台灣不只教課，我們還有做一個叫靈性永續發展的協會，是一個非政府的組織。那我們希望說，所有人學完靈性的工具或學完靈性的課程之後，你要開始想辦法要發揮，你要開始要回饋這個世界，回饋這個社會，這是最重要的。所以我們成立一個協會，讓所有學生都可以來參加，一起做一些比較公益性質、比較好玩的事情。在能量的部分有點不太一樣的是，主要是我跟Zen老師，我們大概已經在身心靈界有20年的時間了。那我們學習了蠻多東西，我們會將一些東西整合在我們的學習系統裡面。所以你剛剛提到的，就是我們在大戶外的場合裡面，它不是只是單單靜坐，它可能結合靈氣的系統，結合薩滿的神聖空間的概念，甚至是呼吸吐納，甚至有一些正念禪，然後穴道中醫的理論都會放在裡面。這是跟我們跟其他老師有點不太一樣。我有很多粉絲問過我這個問題，就是現在在市場上這麼多的導師，他們問我要如何選擇，就是跟誰去進行療癒這個環節。這很多現在是現在人最大的問題，尤其是資訊越來越發達，就越難分辨這種訊息。我覺得可以從幾個方向，也許鄭老師到時候可以補充。我覺得第一個是這個老師到底有沒有露臉，因為很多老師是不願意露臉的。還有不露臉嗎？對，就是只是文字，然後課程介紹。然後第二個是這個老師他的從以前的影片到現在的影片的敘述，這種發表的言論有沒有一致？上一次講這樣子，然後過3個月又講不一樣的。我覺得可以長時間去觀察這個靈性老師。第三個是可以從文字，有些文字會有些矛盾，雖然有些大概20%-30%的普羅大眾比較難去理解它有沒有矛盾，但是有時候我們透過文字可以很清楚的知道這個老師的內涵跟靈性的狀態達到什麼樣的程度。第4個最簡單的就是你親自到現場跟這個老師照面，你可以感覺到他的能量狀態是讓你的心是鬆軟的，還是更加緊張的？他是不是一直創造更多的恐怖的文字讓你緊張，還是讓你可以在這個此刻很吵鬧的當下是安靜是寂靜的？我覺得可以透過這幾個方式。你有補充嗎？我覺得是真實吧。你看一個老師他真不真實最重要。這不是可以演出來的嗎？不可能，你這麼真實的狀態是一般人演不出來的。這樣的真實太真實了。真實程度，我帮他出轨已經很正常了，算是。所以我覺得有沒有真實是最重要的。要是他一直只強調自己某個形象，或是只做某些事情，或只說某一些，我覺得其實有一種最可怕，是他只說正面，非常正面的話，太正面了，就哇。就光那個神，然後一直講這些東西，然後講很多你完全聽不懂的東西，這樣的東西我覺得是一個重點，因為它不夠真實的話，沒辦法給你接心，對，它沒辦法講出你懂的話，你就沒辦法學習到東西，包括你整天學一些
名項、一些名詞對你人生沒有幫助，完全沒有任何幫助，這是第一個。然後第二個是，我覺得你可以去參考他，看看他學生的回饋。像網絡世界這麼發達，一定會有一些老師在網絡上分享。如果可以的話，去看看這個老師他學生的分享，或去看看這個老師的節目，他的學生的反饋。像我們自己的 podcast 叫靈魂休息室，裡面有非常多的學生他有講他們真實的故事，而且因為我们從來沒有接過業配，所以說裡面真是最真實的分享跟回饋，所以你就知道說哦，原來這些學生可以變那麼好，那或許我也可以，所以我覺得這是一個參考值。可是我有發覺有一些導師們，他們會刻意散出那種不好的回饋，甚至會好像在群組裡面，他們如果收到一個學員有稍微就是跟大夥們不一致的意見，他立刻把他們踢出群，然後再不然把這個人刪了，再不然任何人去點讚這一個 post 或者是這個被踢出群的學員的，都要被一一鏟除。就是我看過這樣子的個案，類似這樣子。其實我們也有遇過啦，但是我們是不會做這樣，我們會盡量支持我們的學生，我們也會有群組，然後我們會有一些小組長協助，就是如果他有問題的話，可以透過小組長；如果無法解決，也可以透過我們導師的協助。所以，我们其實跟我們學習是一個長時間的一種生命的陪伴學習的狀態。但我覺得你剛剛提到那個踢出去跟那個都是在二元的對立，因為靈性的學習其實是超越。如果你發現這個老師一直有二元對立，一定要這個，一定要這個，你不這個我就討厭你，那都還在二元的世界裡面。在靈性的學習是超越。如果我們可以超越，我可以知道你討厭他，但是我可以有另外一種呈現的方式去平衡他內心的狀態，我覺得是很重要的。對，如果就像他們自己形容到自己這麼大咖的話，這麼厲害，已經超越二元對立，那你為什麼這麼的 insecure？就是一點對極端，甚至乎他可能會說哦，之前你跟我修的東西，我都一次過重組，讓你從零開始。就是這種算是恐嚇了吧？對啊。就我身為大師的話，我覺得我就是要有人來反抗。身為網紅的我覺得我就是會有酸民的出現，就我不能把他們的意見給完全的掩。不行。對啊，就是學生們有遇到這樣子的情況，那你們要小心哦。其實真正的一個修行很高的人，他們根本不在意別人怎樣去批評他。如果今天這個導師非常在意，連一個小小的不同的意見都要把人踢出群，或者是直接把這個人的 comment 刪掉，而且用到恐嚇要重組你的什麼東西，我還想佛祖都不敢這樣子跟人講話的話，這樣一般你都是遇到不好的導師，甚至乎就是有更嚴重的問題，比如導致你靈修上停止修，就是成長。這比較像控制吧。對，控制學生，然後控制你的身體，控制你的時間，控制你的金錢，這個非常可怕。他完全就是為他自己的利益而着想，這個比較可怕。我覺得沒有必要，因為靈性的發展就像植物一樣，像大自然的萬物一樣，它會自己長，它會自己去移動，自己去那個。如果你是控制它，那它就是都長一樣，對，好像是生產品。複製品，那個其實他的這個人的內心其實是會扭曲，是會被限制的。靈性是沒有辦法真正開展開來的。就是我覺得靈性老師們都只是播一個種子給他而已。對 ，OK， 這種子讓他自己慢慢發芽，慢慢長大。他或許有一天可能會長得很好，但也許有一天他也長歪了，或是可能枯萎了什麼，這沒辦法，這大自然就是這樣子。我覺得不用，我覺得太在意了。我以前會特別執着，就是我覺得有某些人他們太過迷信的話，我會想盡辦法要去糾正他。可是過後我發覺你所講的是播個種子，然後至於他過後要怎麼樣去成長這棵樹，不應該由我來決定。就是我會特別執着這件事，怎麼看不到？太有愛了。對，然後我就會各種方式要去改變這個，可能。過後我發覺，原來每個人的機緣都是不一樣的，我不能太過強求。就是他們，我的出發點是好的，可是他們可能需要不同的時間成長。每個人都有他自己生命，他會做自己的決定，你沒辦法去限制。就算他真的壞掉，就算他真的因為不管怎麼樣，可能被慫恿或被騙或被控制，而回來攻擊你、來罵你的話，我覺得這也是成長的一部分啊。然後我們接下來就是
你們可以就是講多一點你們的接下來的一些課程或者是行程有什麼計劃？好，我們在馬來西亞其實一直都有在開靈氣課程，然後我們接下來在2026年會開始開聖火靈氣。那除了聖火靈氣之外呢，我們還會帶同學們去尼泊爾朝聖。对，真的因為我覺得就是大家的學習不是說上完課就結束，而是說你是一生的學習嘛。那當然大家可能會有在你的生活上或你工作上還是會遇到一些各式各樣的事情，但是如果說我們可以一起去一些小旅行，不管是尼泊爾或是我們之後正在規劃的日本的靈氣的朝聖之旅，其實都很好玩。我们还要去尼泊爾？我去過一次就一直吐血、嘔吐那些，就是水土不服啊。我怕給人打，就是我怕那個食物不乾淨還是怎麼樣，就會有這種事情。是，就是不管去哪個國家都一樣，都要注意一下那個飲食還有水的衛生，我覺得是最重要的。所以我們自己出國都會帶水啊，真的？对，我們會不可能吧？你去一周待沒有，就帶一點點。对，這個就是那種我們叫做處理水土不服的一個好方法。就是你帶一點點自己家鄉的水出門，有時候可以對付這個水土不服的問題，所以這個是我們平常會做的。那我覺得帶同學去朝聖有一個蠻重大的意義是，讓他們去看着這些聖者覺醒的地方，那些覺醒的地方會有一些所謂的神聖空間的能量。OK， 這個是其實我們平常在教導的。我們希望大家可以創造自己的神聖空間。不是說你一定每天要去求神拜佛，一定要到寺廟教堂裡面才有神聖空間，不是，你應該要自己好好修，像這些聖者一樣，創造一個他們自己屬於自己或是屬於大眾的神聖空間，這樣才能夠幫助到他們生命的成長跟覺醒，而且不只幫他自己，還幫助別人。哦，原來去到就是比較神聖的地方也會受益，那邊是周圍的能量場的。對，就是講比較神奇的，就是有些人去了之後，可能會看到蓮花生大師的能量，或蓮花生大師在跟他說話，都有可能。就是我們學生每次去都是有各式各樣奇異的事情，可能一去就開始流眼淚啊，有些開始哭啊，然後有些人開始聽見蓮花生大師開始跟他聊天了，跟他說話了，他解開他生命的困苦，我覺得這個是一個蠻特別的經驗。因為我們覺得說，在學習靈氣這個過程當中，雖然是一種能量的療癒，但更多的是一種靈性的提升。然後靈性提升，它不是只是一直幫人家療癒，一直幫人家治療，叫做靈性的提升。有一種是你需要深入到不同的國家，到不同的聖地，透過不同聖地的力量來提升自己的狀態。所以其實對我們自己的學生規劃是一個長時間的學習規劃。對，因為尼泊爾特別的是，它不只是單一宗教，它其實有印度教，然後有佛教，所以你會看到就是像神，然後他们會有很多聖地是共同的聖地，他們也是和平在一起。對，所以就是多元宗教的融合，然後這種和諧共生、和諧共好，我覺得是我們希望呈現的一個世界給大家看。那明年的話，我希望，因為今年都差不多有年底了吧，對，差不多。然後這一周你們還收學員嗎？如果來得及的話，這個周末他們有課程，對，大家可以去參與在 JB 新山的人。我們不止在新山，然後吉隆坡開課，我們接下來會有一些新加坡的課程跟活動。對，因為我們接下來會出一本書，然後這本書會跟靈性有關。所以我們接下來可能會在台灣、馬來西亞還有新加坡辦一些新書相關的活動。今年是會在新加坡2026。好的，到時候記得大家去關注他的這個頻道，然後他們也有他們的自己的 podcast。如果有什麼疑問，記得在下面評論就好了。然後我非常高興認識你們兩位，因為久仰大名。沒有，我們比較榮幸。我們也久仰大名啦。對啊，早就久仰很久。我好客氣哦。我們平常我做video 的時候，應該不是這麼客套。我今天連出口都沒講，你們是不是覺得有點不習慣？這位哪位？這是不小心。因為平常我的剪輯師還要避掉，就那個就要開始罵出口，然後就有一個停頓點。對。所以只要看到停頓點，就是在罵啊，對，就是在罵出口什麼之類的。但是我體驗了，我真的是覺得一個很不錯的一個經歷，然後我也希望我們會有更多機會見面的，而且我希望你們多來馬來西亞，然後可以在這裡大展宏圖什麼的。對，期待也是未來可以合作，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的靈性發展都不同，每一個人老師都有不同的對象跟群體跟學生，那我們每一個人都照顧好這樣的群體，那整個世界就會變得很和諧。所以也是期待我們不管是馬來西亞、台灣所有的靈性老師都能夠是一直和諧的，而不是對立的，很辛苦，而不是就 competition， 就好像一個競爭對象。就我們這行的競爭，
就是競爭的對手還蠻多，就是大家都只照顧自己。其實這對於靈性的狀態跟展現是非常不友善的，是相反的。对，就是好像就是同行就有很多那種嫉妒啊，各种各樣的比較啊。尤其是我們學法的，就很喜歡释法這一種。釋法是什麼？釋放嗎？对，他們會好像覺得，這個導師他說他是巫師，我就要放法，然後試一下他根底有多深，功底有多深。就念法的人都會這樣。那你平常都在跟他們鬥法的？有一段時間，对。現在呢？現在我就已經好像不红了嘛，就不用再鬥法。謙虛了，謙虚。他現在已經這個位置了，不敢鬥，不敢鬥，誰敢鬥？你以前想這看起來小咖來弄我上来，现在不敢鬥，發現一弄不行啊。我真的有一段時間回來就一直在打架，就是睡梦中就很奇怪，对，真的會這樣，而且不認識的人，我也覺得很莫名其妙，就是有一段時間。對，我會常回去英國，不懂是不是地方不一樣，然後他們打好像沒有去到英國這麼遠，還是怎樣？就在英國比較和諧很多，反而在這裡就比較多。是，所以就是有開始沒有人敢攻擊你了之後，就可以比較好回到自己的內在狀態。而且我覺得可能我的心態也轉變了，畢竟做了3年，就之前有一些很執着的點，我現在都已經放下了。所以是執念放下了，那些對立就消失了。对立就越来越少了，对，所以也是自我提升了，就他的狀態提升了，也超越他看到就不想跟你們玩了，好幼稚哦，會嗎？就是不要給他任何反應，就是你反應的話，他們就沒完沒了。對，就大概是這樣子，對，就像打球的時候，你不出球，球是我的，對啊，就結束了，真的，就是你打乒乓球，你一定要雙方不停的繼續的嘛，對啊，就有一方停頓了就停下來，我覺得跟因果論是差不多吧，是，生活也是啊，有時候情侶。或是親子，或是夫妻之間也是啊，互相罵來罵去，鬥來鬥去，大家都在堅持自己的想法跟理念。但其實有時候另外一方靜下來聽一下，其實就和平了，好像也互相理解了。是，所以其實我還需要很多的成長，畢竟就是這個靈修學是一輩子啊，我覺得你們贊成吧？真的，生生世世，而且不是這輩子，你下輩子還要繼續。我以為沒有下輩子了，趕緊修不好的話就下輩子再來啊，趕緊這輩子修完不要回來啊。這馬來西亞巫師他們沒有下輩子的概念嗎？沒有，就是因為我們是馬來派，就馬來他們就是走後就走後，沒有輪迴論這個東西說。可是我相信有輪迴了，真的。那你們會相信祖先嗎？就是馬來，就像他們相信走了會走了，但是還是有祖先在。是的，都會有所謂的ancestor。那最後我想問，就是上次你在我們那個活動的時候，你說你在那邊靜坐，那你有感受到我們講說我們 Holy Fire 就這個聖火靈氣的能量嗎？還是你有感受到什麼？我原本也要告訴你們，可是忘了。就是當時候我是坐在那邊，因為我很久没有打坐這麼深入的打坐了。然後聖火剛到的時候呢，就是從一開始我就感覺到，我不知道我是因為我穿的比較厚還是怎樣，反正我一坐下來我就覺得空氣很悶，就開始很熱。然後你們開始就進行打坐的那個環節。我突然間看到，就是有很大的一個火焰，然後就是進入一道光，這個火焰就那個道光是在這個火焰是三角形的一個門，那個光白色的是在中間，然後旁邊的火焰的火是越來越大，甚至到最後的時候，我看到這個火焰已經把整個這個場所給包圍着了。跟我們在做這種儀式的時候是蠻接近的。對。我們也是要祈請聖火的力量，比較是源頭的力量，然後先做一個保護跟一個守護嘛，讓大家都安全嘛，然後開始透過這個火能夠淨化所有的人。對，我覺得我有被淨化到，因為就是身體不停的發熱，而且那個火是從就是我的這一個脈輪一直上到我頭頂，對，底輪上。確實，在印度啊，很多的系統裡面都有提到着火的力量是從第一脈輪開始上來的。第一脈輪不是在頭頂嗎？也可以的，也有人從這邊，但是大部分是1、2、3、4、5、6、7上去。從這個海底輪 Root Chakra， 從 Root Chakra 慢慢上去，這我們也是空達里尼的力量，就是着火量慢慢燒上去，就開悟了。對啊，真的是這樣的嗎？就成就了。就是我第一次感受到很強的一股火的力量，就是因為很熱，就直接燒到去頭頂。這個火跟健康也是很有關係的，因為當你的火是
旺的，或者是和諧的，那你就不容易感冒，也不容易生病。原來還有这個說法。因為它沿着你的中脈，慢慢的這樣中脈就是中間跑上去。但如果說你的有时候有些人是因為一個脊椎側彎啊，或者一些問題，所以能量是卡壓的，他就走到一半就卡住，但是就不舒服。對，你就卡在某些地方。所以有些人靜坐或禪修很久的時候，發現某些地方怪怪的，然後越來越痛的話，可能要注意一下那邊是不是有一些堵塞或是不順。對，不管是軟組織的問題或硬組織的問題都是一樣，你不去處理它的話，那個地方還是會繼續痛。可以去看一下醫生，處理一下身體的問題，然後再去靜坐，就不用一直在追求一定要怎麼樣。但是說，我覺得這是一個很好檢驗方式。像你就是氣很順，可以往上跑。對啊。有些人是沒辦法。毫無阻。對。就阻撓有就一氣上頭頂。這不是每個人可以這樣子的。我其實還想看你們笑話，因為這個是我個人私信，你懂嗎？我那時候在想 ，OK， 這個什麼昆達利尼的人，然後我要看那些人跳大神，不，因為我在網上看那種什麼昆達利尼通了就開始在那邊抖啊，跳大神啊，各種各樣，然後裡面每個人都沒有跳的時候，我就覺得。哎呀，錯過了。沒有，我們在心裡跳。沒有，但我這樣講可能會傷害到會跳大神的。通常我們會希望它是更穩定。如果它的脈輪是暢通的話，它其實會安定在那個位置上。通常跳大神是什麼？通常跳大神或是一些也不算跳大神，不能說跳大神，應該說它會有一些手勢啊。對，它其實是某個程度是在舒緩它堵塞的地方。對，應該這樣講。就是他的手在動的時候。對，其實在調整它的堵塞的經脈或是穴道。當它都順的時候，它其實是一個能夠如如不動、安定的坐在它的位置上，這是最理想的狀態。最理想的狀態。可能就有很多堵塞的人就要跳來跳去。就會這樣子，他可能就是他的指導靈或者他的神，可能就會協助他，就是開始跳。你就開始就是好像打通你的伸展啊。明白了，原來是也算是一種運動對，可能有些人會這樣子，也是一種不安定，也不能說不安定，就是它是一種調頻的過程。但是如果有些人都會以為好像這樣轉比較厲害，但其實不是。不是嗎？這是一個過程。真的，我覺得很厲害，在那邊不停的動，然後不停的。沒有，就是他其實他轉過一陣子之後，他應該要回到原來的狀態。然後我就覺得我好不正常，為什麼人家全部人就是我想象裡面應該是一直在動，結果我靜靜坐在那邊動也不動，我就覺得好，只有一道氣這樣子上來完了就順啊。對啊，這就是結束最理想的狀態。不然你還想怎樣？就我還想你想要跳一下呢，那也是可以跳。我會跳一下還是怎麼？那就跳一下唄。沒有，我就動不了，你懂嗎？就被定在那裡了。對，會很想定在那個地方。對，我根本就動不了啊，就很想定，就被定住了。對。我覺得那是一個安定的感受。其實修行修煉應該要有這種修到這種安心安定。如果你沒有這種我們講說正定啊、正見、正知，我們這個所謂的八正道的話，其實你是能量是散亂的。是，當你回到內在中心的時候，你是安全的，你自然就可以安穩的去修，安穩的去感受到氣，你的力量才可以一直積累，否則你是一直發散的。对，哇，你越散亂，我就會越危險，越容易走火入魔。原來你們也有這個說法，走火入魔。是有。怎麼樣才算走火入魔？言行不一嘍。對，你要講誇張的，我沒有，要講很誇張的，還是比較保守一點？保守再誇張吧。就是言行不一嘍，然後再來是會自己幻想嘍，沒有這件事他幻想出來了，然後就是如何分辨呢？我們當然沒辦法分辨，一定是他自己的心能不能誠實的面對自己，然後當然外人還是更容易發現，比如說。他最喜歡跟別人跟他講這樣講你無中生有的事情的時候，其實他就開始是走火入魔的狀態，幻想，然後失眠，他晚上睡不着覺，因為他一直在想很多事情，想說我明天要扮演怎麼樣的人，我明天要跟他怎麼相處，我明天要怎麼，就一直在戴着很多沉重的面具在生活。基本上就是他的精神狀況會開始不一樣了，他有可能會覺得他每天都在跟神明打交道。對，就是他身邊都是神哦，然後他就我一直覺得我很不正常。觀音跟我說什麼？剛剛誰跟我說什麼？他生命只剩下鬼跟神。因為很多通靈者都會經常的每一天，可能他們不是24小時在接收信息，可是他們幾乎每一天都會在接收信息。可是我不懂是不是我的問題，因為一般如果神明要跟我講話，我會把門
就關掉了，就沒事不要來找我。是，就我跟他們說得很明白，就我沒事不要來找我，不要給我報夢最好。就我是不會，我是可以控制這件事。就比如說我 on 的時候，我要檢查。就要尋找答案的時候，我會去祈求。可是我平常生活是不會做通靈。對，我覺得這是正確的。生活是生活，靈性是靈性。你要會有個開關，而不是突然就我覺得觀音怎麼樣？我覺得誰要跟你說什麼？這其實都不太理想。對，我發現很多通靈師所謂的他們會有這個狀況出現，就是每一天都會，不要講每一天，每一周都會收到信息。我覺得好奇怪，為什麼我也沒有這個，我沒有這個狀態，或者是這個問題？我以為是因為我把他們 block 掉了，然後原來這個也算。对，就是蠻典型的。然後還有一些人會開始傳不同，就是他今天是觀音的乩身，好了，傳訊觀音。然後明天變成土地公的乩身了，然後後天呢可能又變成什麼大天使的乩身之類的，這就是有點奇怪了。可是這種人非常多，我見過這種，對，非常多，非常多，在網絡上非常多。真正的應該是他很清楚，就像你很清楚你自己內在狀態，我想要我的生活，我也可以做灵性的工作，然後我可以判断我現在應該是什麼，我现在应该是什么。对，都是由我去選擇，而不是他們來操控我的。對，或許在遇到人生重大的決策，可以請求神性給予建議啊，給予指導，給予一些方向。但是如果你的人生都由別人來掌控，或別的力量來掌控，那不就很無聊嗎？就是你的人生不只有神有鬼，還有人呢。對啊，而且我們的身體還在地球啊，你不可能就是我時常講的一句，如果你的身體還在地球的話，你還需要就是 oxygen 來呼吸，你就不要就是裝逼，就你還是人，你要說你是什麼大神佛菩薩都好，可是這個是你離開地球的時候，因為你的這個身體是有限制的，就是你不可能一直活到500歲，然後你就要面對自己衰老的這個問題，然後現實一點，我們還在地球。對吧？如果你講到你自己這麼偉大或者是神聖的話，我覺得那你還需要呼吸嗎？對啊，就是我們回來地球就是要歷練，對吧？所以有些人就會就是不小心享受到這種，好像我有神，我好像很厲害，把自己抹滅掉了。但是我今天就是觀音，我就不是我自己了，他會變成這種狀態。我觉得就沒有自己的性格。我覺得他也害怕自己說錯，所以他覺得自己這是也是某種沒有自信的展現。今天我要給一個人建議好了，你就直接說我覺得你怎麼樣，但他不要，他不說，他說等一下，觀音說，這時候他就敢開始說，而且說你還胡說八道的說，這是最危險的。其實也是因為我覺得是相互的吧，因為信眾就聽到哇。這個好扯，可是又不敢當面頂撞。你這個菩薩講什麼廢話？這個還需要你提醒我們？就沒有人敢直接這樣子當面指責吧？就是他們就覺得這個是安全網，對，就是如果講的不對的話，他也不敢說什麼。這個信徒對吧？像有時候有些新聞出來啊，然後不是都會請一些命理師來去給予一些建議啊，就例如說，這個人為什麼會這個人吸毒做一些壞事啊什麼，所以才會造成，然後那些命理師開始通靈啊，然後最後說那個神明說吸毒不好，我們不用神明告訴我們，我們自己就大家都知道吸毒不好，或是就是沒有好好睡覺不好，對啊，犯法或是破壞道德戒律等等是本來就不对的事情，对身體不好，对啊，這不需要神明告訴我們啊。對啊，而且就是不懂啊。反正我覺得，就是2026年也是火運年，你們講的，就是大家要修行，也要有這個緣分遇到好的導師吧，因為市場上實在太多了。我希望你們就是能通過這三觀正確一點的頻道，而得到你們應該有的這個所謂的引導。我非常高興能夠請到2位嘉賓來講解，因為其實看了你們蠻久，然後覺得還。就見了真人，真的是三觀很正。我會鼓勵大家去 follow 他們，可以一起合作，就幫助這個靈性的階層提升。因為越來越多的人會面對心理疾病啊，或者是身體疾病，各種各樣的社會不好的風氣、亂象等等。所以敬請期待下一集咯。有機會我們再請2位嘉賓上來。OK， 好的，謝謝，拜拜。如今的你是不是人生很迷茫呢？快來參加我是誰線上課程，一起來探討到這個世界的意義和使命是什麼。